欢迎来到耳家保健室，我是药师芬芬。你有过胃食道逆流的经验吗？究竟是胃酸太多还是太少？亦或是胃的开关坏掉了？为什么有些人做胃镜明明没有发炎，症状却非常严重？我们今天就来一一解答。问题一：逆流性食道炎到底是什么？我们吃下食物之后，食物会从口腔经过咽喉和食道，最后进入胃里。食道就像一条食物运输通道，主要工作是透过肌肉蠕动，把食物一路推进胃部。在食道和胃的交界处，有一圈环状肌肉，称为下食道括约肌。我们可以把它当成一道单向门。当食物来到胃的入口时，这道门会短暂打开，让食物进入胃里。等食物通过后，它应该立刻关闭，防止胃里的食物和胃酸重新往上跑。问题是，当这道门变得松弛、关不紧，或者胃内压力太高，胃里的内容物就可能反方向回到食道。胃酸的酸度很高，胃本身具有黏液等保护机制，但是食道并没有像胃一样完整的抗酸能力，所以当胃酸反复逆流到食道，就可能造成食道黏膜受伤，引发发炎、糜烂，甚至溃疡。这就是我们所说的逆流性食道炎。简单来说，不一定只是胃酸太多，更常见的问题是胃酸跑到了不应该出现的地方。问题二：出现哪些症状要怀疑胃食道逆流？逆流性食道炎最典型的4个表现，包括胸口灼热、呕酸水、吞咽不舒服以及胸痛。第一个常见症状是胸口灼热，也就是大家常说的火烧心。患者可能会感觉从心窝到胸口之间有一股热热、烧烧的感觉。有些人则会形容为胸闷、恶心，或者胃部像在燃烧。第二个症状是呕酸水，胃里的酸性液体一路回到胸口、喉咙，甚至口腔，会让嘴巴出现酸味或苦味。喉咙深处也可能感觉灼热。第三个症状是吞咽困难或喉咙异物感。有些人会觉得喉咙一直卡着一个东西，怎么吞都吞不下去，因此反复清喉咙或咳嗽，甚至先到耳鼻喉科求诊。第四个是胸痛。胃食道逆流所造成的胸痛，有时会让人觉得胸口被勒住，甚至被误认为狭心症或心肌梗塞。因此，出现不明原因的胸痛，不能只靠感觉判断是胃酸逆流还是心脏问题，仍然需要由医师检查。除了这些典型症状之外，患者还可能出现打嗝、腹胀、消化不良、恶心、声音沙哑、慢性咳嗽，甚至气喘样症状。有些人完全没有明显火烧心，只有喉咙卡卡或声音沙哑，所以很容易被忽略。问题三：有症状，为什么胃镜却正常？很多人会遇到一个非常困惑的情况，明明每天都有胸口灼热、喉咙酸酸的感觉，但是做了胃镜，医师却说食道看起来没有明显发炎。难道这些症状都是自己想象出来的吗？胃食道逆流症，也就是 GERD，其实是一个比较大的总称，其中一类是胃镜可以看到食道发炎、糜烂或溃疡的糜烂性胃食道逆流症，也就是一般所说的逆流性食道炎。另一类则是患者有明显症状，但是胃镜看不到黏膜破损，这叫做非糜烂性胃食道逆流症，英文简称 NERD。一般人遇到少量胃酸或气体逆流可能没有太大感觉，但食道敏感的人，即使只有一点点刺激，也可能出现强烈的胸口灼热或喉咙不舒服。就像有些人的皮肤比较敏感，轻轻碰一下就会发红，有些人的食道也可能处于类似的过度敏感状态，而压力、焦虑和睡眠不足可能让这种敏感反应变得更加明显。因此，胃镜正常不代表症状不存在，也不代表患者是在无病呻吟。问题四：胃酸为什么会一直往上跑？造成胃食道逆流的原因通常不是单一因素，而是多种问题一起出现。第一个原因是下食道括约肌功能下降，随着年龄增加，肌肉的收缩能力可能逐渐降低。高脂肪饮食、暴饮暴食
或一次把胃撑得太大，也可能让这道单向门更容易松开。第二个原因是腹部压力太高，例如肥胖，尤其是内脏脂肪较多的人，腹腔里的脂肪会持续挤压胃部，就像装满水的袋子一直被往下压，里面的液体自然容易往出口挤出去。怀孕、长期咳嗽、搬重物以及经常弯腰，也可能提高腹部压力，让胃酸更容易逆流。第三的原因是食道裂孔疝气。我们的食道会穿过横膈膜，再和胃连结。如果胃的一部分滑进胸腔，食道与胃交界处原本的防逆流结构就会受到影响。这时候不止胃酸比较容易往上跑，逆流上去的内容物也比较不容易回到胃里。第四个原因是食道清除胃酸的能力下降。正常情况下，就算偶尔有胃酸跑到食道，食道蠕动和吞咽动作也会把它推回胃里。唾液则可以协助稀释和中和胃酸，但是年纪增加，唾液分泌减少，或者睡觉时吞咽次数下降，都可能使胃酸停留在食道的时间变长。第五个原因是压力。消化系统受到自律神经调控，当我们长期处于精神紧张、睡眠不足或焦虑状态时，消化功能、胃的蠕动以及食道对刺激的敏感度都可能受到影响。有些人不是逆流特别严重，而是压力让食道变得特别敏感，所以症状感受会更加明显。问题5：为什么睡觉和饭后特别容易发作？胃酸逆流最常出现的2个时段，就是饭后2到3小时以及睡觉的时候。饭后2到3小时，胃正在努力消化食物，胃内的食物量和压力都比较高。如果这时候吃得太饱，弯腰工作或者立刻躺到沙发或床上，胃里的内容物自然更容易往上跑。白天站着或坐着时，重力可以协助胃内容物留在胃里，但是晚上平躺之后，食道和胃的位置接近同一个水平，重力的帮助消失，胃酸就更容易进入食道，而且睡眠期间唾液分泌和吞咽次数都会减少。这表示胃酸一旦逆流上来，不止比较难回到胃里，也缺少唾液协助中和，可能长时间停留在食道。因此很多人白天还好，一躺下来就开始咳嗽，胸口灼热或嘴巴发酸。问题6：哪些人是高风险族群？首先是体重过重或腹部肥胖的人，腹部脂肪增加会提高腹压，使胃长时间受到挤压。第二类是经常暴饮暴食，吃饭速度过快或偏好高油脂食物、酒精和刺激性饮品的人。并不是每一位患者都必须完全禁止咖啡、辛辣食物或酒精，而是应该观察哪些食物会让自己的症状特别明显。第三类是高龄者，随着年纪增加，下食道括约肌食道蠕动和唾液分泌都可能下降。第四类是有驼背或骨质疏松问题的人，驼背会改变腹部与胃的位置，使腹压上升，尤其平躺时，胃内容物更容易停留在食道。第五类是压力大、容易焦虑或者长期睡眠不足的人，这些人不一定会在胃镜看到明显发炎，但可能因为食道过度敏感而出现相当明显的症状。此外，婴幼儿也可能发生胃食道逆流，因为婴儿的下食道括约肌尚未发育成熟，喝完奶后吐奶很常见，多数会随着成长逐渐改善。但如果频繁呕吐，影响体重与发育，或者合并严重咳嗽、呼吸异常，就需要接受医疗评估。问题7：逆流性食道炎可以根治吗？逆流性食道炎很难用一句话保证永远不再复发，因为造成逆流的原因很多，包括括约肌功能、胃部压力、体重、饮食、生活姿势，以及是否有食道裂孔疝气。有些结构性的问题不一定能完全消失，但是只要找到自己的诱发因素，大多数患者都能把症状控制得很好。症状明显时，医师可能会使用抑制胃酸分泌等药物，减少胃酸对食道的刺激，让受伤的黏膜获得修复机会。但是药物之外，生活习惯也非常重要，例如避免每餐吃得过饱，放慢吃饭速度，并观察哪些食物容易诱发症状。吃完饭后不要立刻平躺，也不要马上弯腰搬重物，
体重过重的人可以透过饮食与活动改善腹部压力。晚上经常逆流的人，则需要重新调整晚餐时间、分量与睡眠姿势。压力大的人也不能只处理胃酸，还要改善睡眠、安排运动，并找到适合自己的放松方式。问题8：胃部发炎程度和症状一定成正比吗？胃食道逆流症大致可以分成2种类型。第一种是糜烂性胃食道逆流症，这类患者做胃镜时，可以明显看到食道黏膜出现发炎、糜烂或溃疡，也就是一般所说的逆流性食道炎。第二种是非糜烂性胃食道逆流症，患者同样会出现火烧心、呕酸水和胸口不舒服，但是做胃镜时，食道黏膜却看不出明显损伤。虽然两者的胃镜结果不同，症状却可能非常相似，甚至有些非糜烂性患者的胸口灼热程度一点也不输给食道已经发炎的人。这也提醒我们，胃镜看到的发炎程度和患者感受到的不舒服不一定完全成正比。有些人的食道黏膜已经出现明显糜烂，却几乎没有症状；有些人的胃镜看起来正常，胸口却天天像被火烧一样。其中一个原因是部分非糜烂性患者可能存在食道过度敏感，也就是说，即使只有少量胃酸、气体或食物逆流，食道的感觉神经就会把刺激放大，产生非常明显的不适。此外，部分患者的症状可能还与食道运动异常、压力、焦虑或其他功能性问题有关。这也解释了为什么抑制胃酸的药物通常对糜烂性患者效果比较明显，但对部分非糜烂性患者改善程度可能有限。遇到这种情况，医师可能需要重新评估症状的真正来源，再调整药物种类、剂量，或搭配改善胃肠蠕动及其他治疗方式。所以药物效果不好，不一定代表病情特别严重，也可能表示造成症状的原因不只是胃酸而已。问题9：除了火烧心，还有哪些常见症状？胃食道逆流最典型的症状包括胸口灼热和呕酸水。所谓呕酸水，是指胃里的酸性内容物往上回流，患者可能感觉喉咙或嘴巴出现酸味、苦味，甚至有液体从胸口一路冲上来。大多数呕酸水与胃食道逆流有关，但它并不是胃食道逆流的专属症状。慢性咽喉炎、食道蠕动异常、胃与12指肠溃疡，甚至胃癌、食道癌或咽喉疾病也可能出现类似表现。此外，肥胖者或怀孕后期的女性也可能因为腹部压力上升，使胃内容物更容易往上逆流，因此偶尔出现一次呕酸水，通常不需要过度恐慌。但如果症状持续很久，越来越频繁，或者同时伴随吞咽困难、体重下降、贫血或食欲改变，就应该接受进一步检查。另一个常见表现就是频繁嗳气。嗳气是胃里的空气从嘴巴排出，也就是一般人所说的打饱嗝。我们吃饭、喝水或说话时，都可能把少量空气吞进胃里。饭后偶尔嗳气是很正常的生理反应。但是胃食道逆流患者的下食道括约肌比较容易松弛，不止胃酸可能往上跑，胃里的空气也更容易回到食道，因此可能经常嗳气。问题是，嗳气和打嗝其实不完全一样。日常生活中，我们常把所有从嘴巴发出的嗝都叫做打嗝，但医学上其实可以分成不同现象。嗳气，俗称打饱嗝，是胃部气体经食道由口腔排出的生理现象。另外一种真正的打嗝，医学上称为颚逆，是横膈膜突然不自主收缩，空气快速进入后，声门又突然关闭，于是发出嗝的一声。暴饮暴食、喝太多碳酸饮料或吃下过热过辣的食物，都可能引起短暂打嗝，通常几分钟内就会自行停止。胃食道逆流也可能刺激食道的感觉神经，再透过神经反射影响横膈膜，造成反复打嗝。不过，如果打嗝持续超过2天，甚至长达数周，就不能只当作吃太饱，因为持续性打嗝除了胃食道逆流之外，也可能与中枢神经颈部、胸腔或其他器官疾病有关。打嗝时间异常延长时，应该接受医疗评估，而不是不断尝试喝水、憋气或吓自己。
问题11，久咳、沙哑和喉咙痒也可能来自胃酸。很多人长期咳嗽，第一个想到的是感冒、过敏或气喘。但是如果咳嗽已经持续很久，吃感冒药也没有明显改善，特别是吃饱或躺下后更严重，就要考虑胃食道逆流的可能性。逆流可能透过2种方式引起咳嗽。第一种是逆流的胃内容物到达较高的位置，刺激咽喉和呼吸道，引起喉咙痒、清喉咙或咳嗽。第二种是胃酸虽然没有真的进入气管，却刺激食道内的感觉神经，再透过神经反射引发咳嗽。如果刺激到喉头或声带，患者还可能出现声音沙哑、说话容易疲累，甚至暂时发不出声音。有些人早上起床时声音特别沙哑，喉咙像卡着痰，却怎么咳都咳不干净，也可能与夜间逆流有关。不过沙哑与久咳的原因非常多，感冒、鼻涕倒流、气喘、肺部疾病以及咽喉肿瘤都可能出现类似症状，所以不能看到咳嗽就直接认定是胃酸逆流。如果咳嗽或声音沙哑长时间没有改善，仍然需要由耳鼻喉科、胸腔科或肠胃科医师共同判断。胃酸如果回流到口腔，也可能长期侵蚀牙齿表面，增加牙齿酸蚀的风险。部分患者还会有喉咙异物感或感觉类似鼻涕倒流。至于耳朵疼痛、胃食道逆流通常不是最常见原因，但咽喉部的慢性发炎可能间接影响耳咽管功能，引起耳闷或耳部不适。出现持续耳痛时，仍应优先接受耳鼻喉科检查，不能单纯归咎于胃酸。问题12，胃食道逆流为什么会影响睡眠？胃食道逆流和睡眠之间经常会形成恶性循环。白天站着或坐着时，重力能协助胃内容物留在胃里，但是晚上躺下之后，食道和胃的位置接近同一水平，重力的帮助消失，胃酸就更容易往上跑。睡着之后，唾液分泌和吞咽次数也会减少，这表示胃酸一旦进入食道，较难被唾液中和，也较难透过吞咽和食道蠕动送回胃部。结果患者可能因为胸口灼热、咳嗽、喉咙酸或胸痛，半夜反复醒来。睡眠被打断后，白天精神不济，而睡眠不足与压力又可能让食道的敏感程度上升，使症状更加明显。此外，胃食道逆流与睡眠呼吸中止症也经常同时出现，特别是在肥胖族群。睡眠呼吸中止会让患者夜间反复缺氧、惊醒，胸腹压力也可能跟着变化。胃食道逆流则可能进一步刺激喉咙，让夜间咳嗽和睡眠中断更加严重。如果不只会打鼾，还有睡觉时呼吸停止、半夜惊醒、早上头痛或白天非常嗜睡，就不能只处理胃酸，也要评估睡眠呼吸中止症。问题13，哪些症状是不能等待的危险警讯？一般的火烧心或呕酸水虽然令人不舒服，通常不会立刻危及生命，但是如果出现以下几种情况，就不能只靠成药或调整饮食。第一个警讯是吐血或黑便。当胃酸长期侵蚀食道，发炎可能逐渐加深，形成食道溃疡。如果溃疡伤害到血管，就可能造成出血。血液直接从口中吐出，可能呈鲜红色，也可能因接触胃酸而呈现暗红色或类似咖啡渣的外观。如果血液进入胃肠道，经过消化后排出，粪便可能变得像沥青一样又黑又黏。吐血与黑便不只可能来自逆流性食道炎，也可能是胃溃疡、十二指肠溃疡、食道癌或胃癌等疾病造成。一旦出现，应立即就医。第二个警讯是吞咽越来越困难。食道长期反复受伤和修复，就像皮肤伤口愈合后会留下疤痕一样。如果食道反复溃烂，修复后形成的纤维疤痕可能逐渐增厚并收缩，让食道管腔越来越窄，这叫做食道狭窄。患者一开始可能只是吃固体食物时感觉卡住，之后连较软的食物，甚至喝水都可能不顺。如果吞咽困难持续恶化，或食物经常卡在胸口，一定要接受检查。因为除了食道狭窄之外，食道肿瘤和食道运动异常也可能出现类似症状。
第三个警讯是不明原因的胸痛。胃食道逆流确实可能造成胸痛，但是心肌梗塞、心绞痛和其他心血管疾病也可能表现为胸闷、胸痛或胸口灼热。尤其胸痛伴随冒冷汗、呼吸困难、晕眩或疼痛延伸到手臂、肩膀、背部和下巴时，应优先排除心脏急症，不能自行判定只是胃酸。问题14，病程加重后可能出现哪些变化？在胃食道逆流的早期，最常见的是胸口灼热、呕酸水和嗳气。如果食道黏膜持续受到胃酸伤害，发炎范围可能变得更深、更广，逐渐形成溃疡。溃疡如果伤到血管，就可能吐血或排出黑便。如果反复受伤、修复并留下疤痕，则可能造成食道狭窄和吞咽困难。另一种长期变化叫做巴瑞特氏食道。正常食道黏膜由扁平的鳞状上皮细胞组成，但是当胃酸长期反复刺激食道末端，身体为了适应这种环境，原本的鳞状上皮可能逐渐被较接近胃肠道形态的柱状上皮取代。这种细胞形态的改变就称为巴瑞特氏食道。巴瑞特氏食道本身不是癌症，多数患者也不会直接出现特别症状，但是它被视为食道腺癌的风险因子，尤其是病变范围较长或细胞已经出现异常变化时，风险会比较高。需要强调的是，被诊断为巴瑞特氏食道，不代表一定会罹患食道癌。整体来说，每年真正发展成食道腺癌的比例并不高，而且亚洲族群的食道腺癌比例通常低于欧美白人男性。但是因为食道癌早期可能没有明显症状，所以一旦被诊断出巴瑞特氏食道，仍然需要依照医师建议接受定期内视镜追踪。重点不是每天担心自己会不会得癌症，而是透过规律追踪，在细胞出现明显异常时及早处理。问题15，胃部手术后为什么也容易发生逆流？曾经接受胃部切除手术的人，也可能因为胃部原本的防逆流结构被改变，而出现逆流症状。胃的入口与出口都有类似阀门的构造，入口主要防止胃内容物逆流到食道，出口则协助避免食碍直肠中的胆汁与胰液回到胃内。如果手术切除了胃的部分结构，原本的防线可能变得不完整，这时候逆流上来的不一定只有胃酸，也可能包括胆汁和胰液。患者除了胸口灼热之外，还可能觉得嘴巴有明显苦味。全胃切除或部分胃肠重建手术后，消化道的路径发生改变，发生胆汁逆流的几率可能更高。而且弯腰、擦地、园艺、搬重物或腹部用力时，症状可能更加明显。因此，曾接受胃部手术的人，如果出现持续逆流、嘴苦或吞咽不适，治疗方式可能和一般胃酸逆流不完全相同，需要由医师根据手术方式进行评估。问题16，逆流性食道炎会自己好吗？轻度胃食道逆流的症状确实可能因为生活习惯改变而获得改善，例如减少暴饮暴食，避免吃完立即平躺，改善体重，调整晚餐时间，或者避开自己明确的诱发食物，都可能让轻微症状逐渐减少。部分轻度患者即使没有长期用药，病程也可能维持稳定，甚至在追踪中看不到原本的发炎。但是这不表示所有逆流性食道炎都可以放着不管。如果食道黏膜已经严重溃烂，或者出现出血、吞咽困难和食道狭窄，就不能期待它完全自行恢复。部分患者可以在医师评估后，采取有症状时才使用药物的方式，但这比较适合症状轻微、没有严重食道损伤或危险警讯的人。不能因为症状暂时消失就自行停掉所有治疗，也不能长期反复购买成药，却完全不接受检查。问题17，它不一定致命，那我必须处理吗？胃食道逆流通常属于良性疾病，本身很少直接造成死亡，但不致命不代表不重要。如果每次吃饭都胸口灼热，患者很难真正享受食物。如果工作或读书时一直胸闷、嗳气或咳嗽，专注力就会下降。有些人因为担心症状，不敢唱歌，不敢运动，也不敢弯腰做家事。
到了晚上又因为胃酸逆流和咳嗽反复醒来，隔天精神疲倦，工作效率下降，情绪也受到影响。久而久之，患者可能因为害怕症状发作，开始限制社交和日常活动。所以胃食道逆流虽然不是典型的致命疾病，却可能明显降低生活品质。如果一周反复出现症状，甚至已经影响吃饭、睡眠、工作或情绪，就不需要继续忍耐。积极接受治疗的目的，不只是让胃镜上的发炎消失，更是让患者重新正常吃饭、睡觉、工作和生活。问题18，长期不治疗会影响食道以外的器官吗？长期胃食道逆流可能造成的并发症不只出现在食道，在食道本身可能发生溃疡、出血、狭窄以及巴瑞特氏食道。在食道之外，则可能因为逆流刺激咽喉和呼吸道，造成慢性咽喉炎、声音沙哑、慢性咳嗽，或使原本的气喘症状更难控制。胃内容物如果进入口腔，可能造成牙齿酸蚀。夜间逆流也可能和睡眠障碍互相影响。对高龄者来说，如果胃内容物误入呼吸道，还可能增加吸入性肺炎的风险。不过，这些问题并不是每一位胃食道逆流患者都会发生。真正需要注意的是，当症状长期持续、逐渐加重，或者已经影响吞咽和呼吸时，不应该继续放着不管。问题19，皮肤瘙痒有可能是胃酸逆流造成的吗？一般来说，胃食道逆流不会直接造成胸口或颈部皮肤痒，但是有些全身性疾病可能同时造成皮肤问题和胃食道逆流。例如，全身性硬化症是一种自体免疫疾病，可能让皮肤变得紧绷、僵硬，并伴随瘙痒或疼痛。它也可能影响食道的肌肉和下食道括约肌，使食道蠕动能力下降，胃酸更容易逆流。因此，如果除了严重胃食道逆流之外，还同时出现皮肤明显变硬、手指遇冷变白或变紫、关节不适等情况，就不能只把所有问题都当作胃病，需要进一步评估是否存在自体免疫或结缔组织疾病。问题20，胃食道逆流一定要照胃镜吗？答案是不一定。诊断胃食道逆流时，第一个重要步骤不是立刻照胃镜，而是详细描述症状。例如，胸口是否有灼热感，嘴巴是否经常出现酸味或苦味，症状是在吃完饭后弯腰时，还是躺下睡觉时比较严重，是否同时出现腹胀、嗳气、恶心、喉咙异物感、声音沙哑或慢性咳嗽。这些资讯对医师来说非常重要，因为胃食道逆流的症状很多元，不只会火烧心，也常和功能性消化不良、胃溃疡、心脏疾病以及呼吸道疾病的症状混在一起。如果患者的症状非常典型，时间不长，而且没有吞咽困难、出血、体重下降等危险警讯，医师有时会先使用抑制胃酸的药物，观察症状是否改善。也就是说，胃镜并不是每一位患者诊断胃食道逆流的必要条件，但是不一定要立刻做，不代表永远都不需要做。如果用药后症状没有改善，停药后反复复发，或者症状不太典型，就需要考虑接受胃镜等进一步检查。此外，如果过去几乎没有接受过胃部检查，医师怀疑可能合并溃疡、肿瘤或其他疾病，或是想确认食道黏膜受伤的程度，也会建议安排胃镜。所以是否需要胃镜，不能只用症状严不严重来决定，而是要看整体风险。那我们今天就先聊到这，下一回还会带来更多的问题解答。这里是尔家保健室，我们下次见。